啊，两命雷神加专武也能是个痛苦号？萌新入坑该如何养成与配对，才能快速的打满深渊？痛苦号拯救计划第一期，经过层层的筛选，就在昨天的直播抽出了天选之人，来自粉丝 YE 的号。来吧，拯救的第一天开始。首先来具体的展示下账号的情况。角色方面，二加一的雷神，零加一的闪兵，拥有的角色并不算多，而且还缺少了班尼特这种关键性的角色。这也是众多粉丝问到我的一个问题，没有班尼特该怎么办？这里卖个关子，下面讲配对的时候会说。号主目前练了的角色也不多，特别要说明的是九条只有一命，法路山也是二命的，两个专辅都不是满的。规划角色配对之前，咱们得先去深渊试试水，看看这个账号目前的伤害如何，再做规划。通过目前现有的角色配对，上半场雷神草主九条行秋，下半场闪兵法路山七七芭芭拉。深渊短暂的尝试过后，上半场如果要纯打雷伤的话，容易被第一层的场地 buff 给限制，而且没有完整的配对，打的速度并不算很快，雷神一刀的伤害也就在十六七八万。下半场法姐的充能存在着巨大的问题，循环跟不上，闪兵的伤害也算不上很猛。经过深渊尝试之后，闪兵那队基本上没有什么可纠结的，主要是雷神这一队走传统攻伤爆的话似乎有点难，超三放雷神打种子伤害要稳定一点。即便是二加一的雷神，就目前的角色情况而言，我认为千金雷神更合适，所以在没有班尼特的时候，咱们可以先用千金雷神进行过渡。那么调整之后的配对为雷神草主遥遥行秋，目前遥遥还没有练，也缺个四草套，除了人物等级之外还有一堆剩遗物要搞。综合考虑之后，这个号给到的限定时间为六天，超过这个时间即为失败。今天是拯救的第一天，决定好了雷神要走超战放路线之后，刚好今天也是西风枪的突破材料，先打个西风枪的材料稍微升级一下，然后剩下的体力刷个四草套，运气还不错，出了个精通的草套沙漏，还有个四星的精通头，但没有草神精通的草套似乎不是我想要的。接着就是每天必捡的狗粮，走总门路线四草套教官这些都是必备的，都是需要练的。之后的几天肯定也是围绕着千金雷神去做培养，闪兵那队的话基本上就差个法路山要养了。 OK， 第一天就是这些，我们明天见。